相公，你怎么了？相公，别这么叫我，别这么叫我。一天了，我真的好开心，好欢喜啊！朱哥哥，我也是。
倾城亲眼所见，他们一起走了。不要再折磨你自己了。一直真爱你的人是倾城我呀。这么多年，倾城一直默默地爱着你。我理解你，我懂你的心。大师兄，就让我嫁给你，做你的新娘，一辈子和你在一起，关心你，爱护你。相公，你怎么了？相公，别这么叫我，别这么叫我，我求求你别这么叫我。我们已经成亲了，我不叫你相公叫什么？你还应该叫我娘子呢。我的头好痛，头好痛。昨天晚上就是一场梦，昨天晚上就是一个梦，对不对？不对，昨晚不是梦，昨晚都是真的。我们行过礼，入过洞房，我们现在已经是夫妻了呀。我竟然背叛了小师妹，我还有什么资格去爱她啊？还有什么资格去爱她？相公，你没有背叛她，是她先背叛了你。她逃了你的婚，跟着康熙走了。她带给你作为一个男人最大的耻辱。她现在已经是康熙的女人了，不可能再回来了。不会的。我妹不会骗我的，她跟康熙回宫是有苦衷的，她不可能嫁给康熙的，她不可能这么对我。相公，你醒醒吧！你看看你背后的伤，这都是你为他才受的变形。你的伤还没有痊愈，你就忘了疼吗？难道你又忘了他任由你昏迷在荒山野岭，自己自私的跟着康熙走了，去追寻他自己的爱情，根本就不顾你的感受。别说了，别说了！你不要再自欺欺人了！别说了，别说了，你别说了！别说，别说了！你不要叫我相公，我也没办法把你当我的娘子。我的心里只有环妹，只有环妹，再也装不下其他的人。我说我不配做你的相公。你还是放不下的。就算他那么对你，你还是放不下的。是，不管他对我做什么，我都放不下的。我放不下他，我放不下他。既然你放不下他，那你为什么要接受我？为什么要跟我入洞房？你为什么要给了我希望，又让我这么绝望？你说。对不起，倾城，我真的放不下他。
就是一具空壳，就是一个行尸走肉。你跟我在一起不会幸福的，而且我不能将错就错，否则环梅只能去跟着康熙了，我会害了她一辈子。环梅，你口口声声只知道环梅，为什么环梅做了什么事情你都能够包容她？那我呢？不管我怎么对你真心，你都不接受我，你都在逃避我。我已经把我自己的一切都给了你，你却跟我说那是一个错误。你考虑过我的感受吗？你为什么要这么对我？为什么？为什么要这么对我？倾城，我什么都给不了你，那你杀了我吧，你杀了我吧。其实我早就不想活了，我这样活着好辛苦啊！我不能让义父失望，也不能让朱明联盟的人失望，我连死的资格都没有。我求求你，杀了我吧！你杀了我，对我来说是一种解脱。杀了我，我求求你杀了我！我真是想不到，朱慈轩，你对我竟然能绝情到这个地步！你还是我的那个大师兄吗？那个从小对我最关心、最温暖、最呵护我的大师兄吗？我本以为把自己嫁给你，就能永远跟你在一起，哪怕你不爱我，我不在乎，我只想跟你在一起，关心你，照顾你一辈子。可我万万没有想到，你居然对我说，你宁愿死，都不愿意接受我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倾城，我薛倾城今日对天盟誓，此生我薛倾城绝不再对朱慈轩有情，有违此誓，犹如此残。把血浸成淹没来时的路，当天明还来不及淹没痛苦，你选择躲在我的回忆里祝福，我却只能眼看着眼前起了雾。当大雪倾城淹没来时的路，当天明还来不及淹没痛苦，我选择拒绝解开心里